来到美式卖场，这款牛奶香醇浓郁是许多家庭的最爱，有很多消费者都会带两罐回去。不过有民众买了一整箱六瓶牛奶回家，要放进冰箱时却觉得重量好像怪怪的，放到电子秤上一量，三罐未开封的牛奶竟然重量都不相同。第一罐量出来是1420公克，叩问者还特别拍到牛奶的拉环都没拉开。再换第二罐量出来是1257公克，同样没有开封，而第三罐量出来却是1919公克，等于最重和最轻的，相差足足有662公克，让他超级傻眼。哦，太扯了吧！太扯了，我不知道。600多克一斤我会很呕。消费者的心态，我们花了钱办了你的卡，你应该要负责给我们把关。变夸张吧？有可能只是因为大家没有成功。购买民众似乎都从来没有发觉到这个问题，纷纷表示实在太扯。不过网友也回应，牛奶是看容量而不是重量，但由于一毫就相当于一克，再加上牛奶盒都是制式生产，实在是让人不解。可以向业者反映，要求业者厘清并做适当的处置。对此，美式卖场回应，立刻在卖场启动了检查，目前称重状况商品都正常，会员可以把有疑虑的商品带回卖场，将会全力协助。只能说下次再来买牛奶，除了看有效日期之外，可能还要再多点点分量，以免买到太轻的。记者余胜行、曹文玲台北报道。